星期五啊。那么今天呢，我要去马德里。今天是那个高温预报啊，马德里就非常的热。但是呢，我也有急事，所以要去次马德里。什么事情呢？等我到了马德里再说啊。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！我已经到了马德里了啊。这个马德里，这个像火烤一样，热死了。我现在说一下我来这边干什么呢？就是我的徕卡镜头啊，我的徕卡镜头。我的这一支徕卡50-0.95呢，啊，它这个遮光罩这边有一点点磨损了啊，坏掉了，所以就是我想给它来维修一下，来给它换一个啊。多年以前我也去那个德国换过啊，那么在西班牙呢，就是马德里有这个徕卡 store， 所以没有办法，我只能跑到马德里来。可是很可惜的是，今天是星期四，他居然休息啊，所以我只能够等到明天。不过这个徕卡 store 的区域呢，我觉得挺好的，是在马德里闹中取静的一个地方啊。它让我想起了上海的衡山路啊什么的，啊淮海路什么，它感觉跟那个很像啊。它就是这种非常多的这个绿植啊，然后也是比较安静的，但是呢，它又是在这个市中心的这样的一个地方啊，所以还是不错的。现在呢，已经是早上的8点啊。那我今天打算就快一点去那个徕卡中心。那我现在已经办好了，现在是那个11点钟，我已经从这个徕卡 store 出来了。然后呢，他们会给我一封信啊，就是一个收据，把这个镜头给收掉以后呢，他们会送去德国修。大致呢就是这样一张单子啊，最后他们会盖一个章的。已经是第2次修了这个遮光罩啊，所以呢就是我是非常清楚流程的。那么他会把你的镜头给收取以后呢，他就寄到德国的徕卡总部。因为每一个徕卡 store 呢，它都会有一个权限啊，他们能够修的东西。像这个徕卡50-0.95这支镜头呢，目前它只有徕卡德国总部能够修理，所以呢，就是他们会寄过去呢，它修的时间吧，一般差不多是4个月啊，是4个月。然后呢，他们会在email 跟你联系的，会问你啊，要不要修理的话，大概是要多少钱。那么这个镜头呢，说句实在的，这个遮光罩是非常的坑的啊，因为如果你被碰坏了，你就只能够去维修啊，所以就是这个很容易被碰坏啊，所以我就还是未来还是考虑要买一些那种就是置换遮光罩的镜头，对吧？你遮光罩万一掉了或者坏了，只要换一个就行了，也没有那么复杂啊。